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，别背着背我。 有一首歌叫做《日出时让恋爱终结》，我现在的心情就是这样。怎么样才可以让我忘记阿妹呢？我跟我自己讲，由这一分钟开始，第一个进来的女人，我就会喜欢她。玉姐，有啲咩饮啊 ？Whisky 啦，唔该。 我有预感，他一定会喜欢我。可是为了保障我自己，我要问他一个问题。啊，就在今晚呢，中不中意食菠萝？哦，他可能不是本地人。あのさ、パイナップル好き？ Do you like pineapple? Ah, 小姐，请问你喜欢吃凤梨吗？国语讲的还不错。我台湾来的嘛，你呢？我现在不想说话，请你走开好吗？你不用说话没关系啊，我可以坐在这边吗？这里那么多位置。 你干嘛一定要坐我旁边呢？因为我看你很寂寞啊。是吗？是。一个女人这么晚了还戴墨镜，只为了三个理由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因为她是盲子；第二个呢，就是因为她耍帅，所以要戴墨镜；第三个呢，就是因为她失恋，因为她不想让人家看得出来她哭过。那你觉得我是属于哪一种呢？ 失恋，哼，其实没关系嘛，失恋很平常啊，何必哭成这样子呢？失恋我也试过啊，那我失恋的时候呢，我会一直去跑，然后跑跑跑跑到满身大汗的，那这样子呢，我就没有泪可以流了。真的，要不要试试看跑步？我今天已经跑了一晚上，我很疲倦。如果你想找人陪你聊天的话，请你找别人好了。 是想找人聊天，我只想陪你啊，因为我了解失恋的感觉。一个女人呢，她失恋的时候最需要的就是一个肩膀，可以把我当做是你的男朋友也没有关系。我没有男朋友，我也没有女朋友啊。你今年几岁了？我，啊，我两个钟头之前呢是24岁。 可是我现在已经25岁了，我是不会喜欢你的。不要讲这么肯定嘛，搞不好你再给我多一点时间，你就会喜欢我啊，对不对？你喜不喜欢吃凤梨嘛？我喜不喜欢吃凤梨关你什么事？因为我想多了解你啊。那我以前交了一个女朋友，然后我们在一起5年，可是之后呢，她跟我分手。 因为他是我根本就不了解他，所以我想多多了解你啊。你是不会了解我的。不让我了解你没有关系啊，可是你可以了解我，对不对？你喜欢什么样的男人吗？其实了解一个人并不代表什么，人是会变的。今天他喜欢凤梨，明天他可以喜欢别的。